哪里来的小叫花子，敢抢本小姐的肉？这位漂亮姐姐，天桥底下的瞎眼老头教过本仔，这世间万物皆有定数。你看这烧鸡油光发亮，一看就是命中注定要来填补本仔肚子的。我偏不信定数，我就觉得这鸡该跟我姓。姐姐，您手腕上的极品羊脂玉都够买下东街所有的烧鸡铺子啦。漂亮姐姐，您就不要跟本宝宝抢了呗。行，不过本小姐有个条件，这鸡腿归你，但你得帮我把上面那盘玉珠葡萄拿下来。行，成交。桌上那盘水晶井肘子也得归本仔。你这小叫花子，也不怕撑死你！哪里来的贼人？娘啊！你带本仔回去国公府偷鸡腿就算了，连个肉包子都不我给买。长公主，大明朝最受宠的疯癫公主，发疯起来敢提着先帝赐的打王鞭，把6部尚书都打一遍的狠人。嬷嬷，您这腿抖得跟筛糠似的。瞎眼老头说了，上了年纪少管闲事，免得一口气倒不上来，连口薄皮棺材都混不上。哎呦，老奴的头风犯了。哎呀，这京城大户人家的奴才，身子骨也太不扛骂了。行了，戏唱完了，再不走，这帮酸儒就该憋死在这儿了。小祸害，跟我走吧。放开本仔，本仔的水晶肘子还没拿呢。那瞎眼老头说了，道义有道，见者分一半。本仔从不吃独吃，这些归你。小叫花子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本仔叫宁荣。您可是国姓？对呀，瞎眼老头说了，顶着这姓出门能唬人，包子铺老板听了都得多给一片菜叶子，好骗吃喝。从今往后，你就跟着本小姐混。京城里的烧鸡，你想吃哪家就吃哪家的。乖乖，这玩意儿本仔要是拿去当了，得能换多少只烧鸡啊？小东西，连本姑娘的玉镯都敢盘算，你这胆子是用雄心豹子胆喂大的。瞎眼老头说了，见钱眼不开，那是大傻叉。姐姐既然说了让我跟着你混，那你的东西就是我的东西，我的东西还是我的东西。殿下，您怎能让这种浑身恶臭的小乞丐污了公主府的地斑？进了公主府就得守规矩。街上捡的，从今天起，本宫吃什么，他就吃什么。殿下不可啊！这等毫无教养的小乞丐，若是传了出去，宗室里那些老王爷们定要参您一本，说您败坏皇家门风啊！他们想参就去参，我倒要看看他们那几十副老骨头够不够本宫的打王鞭抽一顿。小乞丐，既然长公主赏你饭吃，你就得感恩戴德。主子没问话，下人绝不可插嘴。现在立刻给我跪下，磕3个响头，把规矩刻在骨子里。伯伯，我给你跪下，你能当场立地成仙吗？放肆，简直放肆！如果不能，你这就是在骗本仔的膝盖。瞎眼老头说了，非亲非故就让人磕头，这叫老不休，空套白狼。您要是实在想享受这待遇，出门左转买口薄皮棺材躺进去，明儿一早，本仔带着全城的叫花子去你坟头磕个过瘾。你这妖孽！福伯，你这大半辈子的规矩，竟辩不过一个3岁半的奶娃娃。漂亮姐姐，以后谁敢给你立规矩，本仔就让他祖宗18代睡不安稳。这买卖你管顿肉，不吃亏吧？好大的口气！成交。福伯，上最好的水晶肘子。长公主，大事不好了！
宗室的康老叔公带人把大门堵了，说要带皇上收回公主府一半的产业，逼你把这小乞丐乱棍打死。抢本仔的金山和饭碗，断人狗粮犹如杀人父母。姐姐别动，本仔去扒了他们的老树皮。都给老夫让开！谁敢动刀，就是诛九族的死罪！什么东西？护驾，快保护叔公！哪里来的老不休？大半夜的跑来别人家院子里打秋风，还敢带这么多人壮胆呢？瞎眼老头说了，要饭也得懂规矩。你们连个破碗都不带，就想来空手套白狼吗？放肆！你这不知死活的乞丐，竟然敢对老夫动手！宁乐呢？让他滚出来见老夫！他堂堂长公主，竟然把这种恶臭的乞丐带进皇家府邸！公当是谁半夜在院子里乱吠？原来是康老叔公啊！宁乐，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成何体统！你今日若不把这个伤风败俗的乞丐乱棍打死，老夫绝不善罢甘休。老夫明日就联合宗室上奏皇上，夺了你公主府一半的产业，交由宗室代管，以儆效尤。您这嘴一扎一合的，怎么比村口那台破风箱还能漏风呀？你这乞丐在胡言乱语什么？你老人家长着的这么提神醒尾，怎么一开口说话却这么催眠呢？提神醒脑。对呀，瞎眼老头说了，丑的能把死人从棺材里吓得坐起来，这就叫提神醒脑。您这模样，大半夜的，要是去城南乱坟岗溜达一圈，那些孤魂野鬼都得连夜给您腾地方。你这不知尊卑的乞丐！本仔虽然是市井里长大的，但也知道要脸两个字怎么写。您要是缺银子买棺材，就直说，本仔可以去天桥底下给您画个圆。打着皇家颜面的幌子跑到我姐姐院子里来要饭，还敢大呼小叫！要是来要饭的，那就端好您的破碗去墙角蹲着排队去；要是来念经的，本仔这就去街口给您烧2刀黄纸，送您赶紧上路。你这个恶臭乞丐，老夫今日非要替天行道，撕了你这长满倒刺的嘴！您要是实在眼红我姐姐的银子，不如直接跪下来给本仔磕3个响头，本仔大发慈悲，带你去天桥底下蹲着，亲自教你怎么嚎丧，保证你一天能多要2个铜板。叔公您怎么了？快叫太医！老叔公背过气去了。这就气晕了，本仔还没说够瘾呢。姐姐，本仔这算不算立大功啦？今晚的水晶肘子是不是可以上双份的？准了。殿下大事不好了！皇后娘娘听说您从街上捡了个乞丐回府，勃然大怒，派了凤鸾宫里手段最毒辣的容嬷嬷。容嬷嬷带着10几个宫女，说是要亲自给咱们府里驱野气，立立规矩。长公主殿下，老奴这厢有礼了。皇后娘娘听闻殿下今日出门，捡了个叫花子回府。娘娘念及殿下年轻气盛，不懂这皇家府邸的规矩森严，特命老奴带着精通礼法的宫女，来给长公主府好好去这股子令人作呕的野气，免得这等安扎的乞丐冲撞了皇家的贵气，平白丢了咱们大宁朝的脸面。听见没？你这乞丐，见到本嬷嬷还不立刻跪下磕头受教？你若不懂怎么跪，老奴身后的宫女自会教你如何跪。老妖婆，您嚎这么大声，是晚饭吃多了撑着了，还是家里着火了急着喊人救火呀？放肆！你这粗鄙不堪的乞丐！瞎眼老头说了，咬人的狗不叫，叫唤的狗没牙。您这嗓门比城南收破烂的还洪亮，想必嘴里没长牙，全靠这一张皮鼓撑场面吧？口口声声要来立规矩，深更半夜在姐姐家院子里大呼小叫。您嚎这么大声，是想把宁家18代祖宗全从皇陵的棺材板里喊出来，排排坐好听您教诲吗？撕了他！给我撕烂他这张臭嘴！出了天大的事有皇后娘娘担着，给我打，往死里打！我看谁敢动他。容嬷嬷，
荣仔刚才那番话说的极有道理，你对宁家祖宗这份孝心确实感天动地。殿下，老奴是奉了皇后娘娘的。来人，拖下去埋了，让他亲自下去教列祖列宗什么叫皇后的规矩。不要，殿下饶命！长公主饶命啊！姐姐，活埋太费力气了，不如我们把这个老妖婆绑住，塞进收夜香的弓童推车里，连夜送去皇后的宫门口去，这样还能恶心一下那个躲在背后的坏女人。好，荣仔这主意深得本宫的心，把这容嬷嬷塞进弓筒推车里，连夜送到凤鸾宫大门口。不要！姐姐，这老妖婆大半夜跑来，把本仔吓得心肝都颤了。瞎眼老头说了，受了惊吓，非得吃2顿大肘子才能补回来。你这长公主府要是管不起肘子，哼，本仔可就亏大了。本宫府里当然管得起，不过这笔账自然得找个最大的冤大头来结。走，牵上本宫的驴，姐姐这就带你进皇宫，找那个当皇帝的哥哥，好好要一笔押金费去。皇帝，那是不是比你还有钱？皇家禁地，擅闯者死！哪里来的臭要饭的？再往前一步，老子把你扔出去喂狗！赵统领好大的官威啊！本宫不过几天没进宫，这皇城的门槛就高到连本宫的驴都迈不过去了。微臣该死，微臣有眼无珠。救命啊！皇家侍卫仗势欺人，拿大片刀恐吓3岁半的幼崽了，拔刀吓唬小孩，让本仔吓破了胆，给本仔赔钱。你要不赔钱，本仔就躺在宫门口不起来了。赔，微臣赔！小祖宗求你赶紧起来！哎呦，是真的！早拿钱不就完事儿了吗？看把大叔你吓的，头盔都歪了。姐姐，你家这院子修的真豪气，这地砖这柱子全抠下来当了，起码能买下全京城的烧鸡铺子吧？你要是喜欢，走的时候本宫让人找把铁锤，你随便抠。一群废物，连个边关粮草都筹备不全，朕养你们有什么用？滚，都给朕滚！好大一块金子，里面那个皇帝哥哥肯定是个肥得流油的钱担子。皇帝哥哥，本仔来要钱啦！皇帝哥哥，本仔来要钱啦！皇帝哥哥呀，哪里来的放肆小儿，还不给朕松开！皇帝哥哥，您可不能不管本仔啊！那个叫皇后的坏女人，大半夜派了个老妖婆来漂亮姐姐府上闹事，说要撕了本仔的嘴。本仔才3岁半呀，吓得本仔的小心肝都移位了。瞎眼老头说了，受了惊吓得拿金子压惊，不然魂回不来。您是漂亮姐姐的哥哥，这押金费您得替那个坏女人赔。行了，你们几个老骨头别碍眼了，滚出去！小东西，你知不知道朕是谁？你不就是漂亮姐姐的哥哥吗？怎么，你想仗着自己有几两金子，想占本仔一个辈分当舅舅？没门儿！想升辈分，那是另外的价钱。好一个牙尖嘴利的小财迷！来人，把朕司库那箱金元宝抬上来！哎呦，是真的，不空心。皇后今晚派人去你府上的事，朕已经听说了。不过你这次怎么转性了？没把人当场打半死，反倒来朕这里闹腾。打蛋死多没意思！本宫听了猪仔的建议，把他塞进了收夜香的弓筒推车里，已经送到凤鸾宫大门口了。皇兄，你说皇后闻着这大礼的味道，还吃得下燕窝粥吗？哈哈哈哈！塞公桶，这招太绝了！这缺德主意肯定是这小破天想出来的吧？不过乐儿，边关大捷，北蛮被打残了，那个让你恨得牙痒痒的镇北王萧烈，明日一早就要班师回朝了。姐姐，你怎么气成这副鬼样子了？那个叫萧什么的阎王大老爷，他是不是欠你钱没还，连夜跑路了呀？欠钱没还，连夜跑了，
荣仔，你这小脑袋瓜子里装的可真是大宁朝最通透的算盘，你说的一针见血。那个萧德王八蛋，不仅欠了本宫的银子，他欠的更是一笔本宫这辈子都算不清的血海烂账。乐儿，当着一个3岁半孩子的面，休要胡言乱语。抛妻弃女，好戏开场了。皇兄，你怕什么？本宫敢做，难道还怕荣仔听？4年前，那个萧烈自恃军功赫赫，整天冷着一张冰山脸，活像全城的女人都欠他几万两银子似的。本宫就看不惯他那副高高在上的死相。得知他翌日就要领兵出征北蛮，本宫二话没说，半夜就翻了镇北王府那2丈高的外院围墙。本宫在他的现行酒里下了一包足足能药翻3头大象的西域秘制猛药，然后本宫就在他那张硬邦邦雕花大床上，把这个铁血杀神给结结实实的办了。宁乐，你简直有辱斯文。然后呢？画本子里这种戏码，第2天起来，男的都得给女的塞一大把银票作为补偿呢。塞银票？那个没种的窝囊废！第2天，本宫刚睁开眼，就看见他缩在床榻最角落里，活像个刚被糟蹋的黄花闺女。他看见本宫醒了，连一句质问的话都没敢说，连滚来爬，抓起长枪就往外冲，连马鞍都没套，直接骑着光背马逃出了京城。这一躲就是4年。姐姐，你这可亏大了呀！睡了人不给银子也就算了，他连个欠条都没打就跑了，这就是我们街头常说的吃白食的泼皮无赖。如果仅仅是吃白食，本宫就当是便宜他了。可是那个无赖跑了没几个月，本宫就觉得身子不爽络，一查才发现自己竟然有了身孕。什么？你4年前借口去万安寺礼佛，竟然是因为怀了萧烈的骨肉？生产那天天降暴雨，本宫难产大出血，半条命都踏进鬼门关。可等本宫醒来，太医却说那是死胎。皇后得知此事，立马当着本宫的面让人把孩子送进了偏万安寺后山的禁火池。是个女孩，在她右边肩膀上长着一块紫色的蝴蝶胎记。蝴蝶胎记？姐姐别气，本仔帮你想办法教训这无赖泼皮。嘿嘿，既然他明天要进城，咱们绝不能让他风风光光走正门。明天一早，本仔亲自出马，替你去城门口堵他，非让他连本带利吐出来。哦，你个连他长什么样都没见过的小土包子，打算怎么讨债？对付这种死要面子的大将军，咱们得用瞎老头教的最毒一招，这招叫无中生爹。说来听听。明儿一早，本仔直接冲上去，死死抱住他的马腿，当着10万大军和全京城百姓的面，扯嗓子嚎，认他当亲爹，就说他是个丧尽天良、抛妻弃女、提上裤子就跑的泼皮无赖。他被当街认亲，肯定臊得满脸通红。为了堵住悠悠众口，他还不得乖乖出养娃银子，破财消灾。只要银子到手，本仔立刻脚底抹油。好一个无中生爹，这招太合本宫胃口了。就按你说的办，明儿你要是能把他那张阎王脸气得发绿，本宫包你接下来1整年的水晶肘子。按一叔叔，你这字写的太齐整了，重写。字要歪歪扭扭，要像王八爬一样，才能显出咱们孤儿寡母的凄惨。抛妻弃女，好戏开场了。来的泼皮，敢挡本王的道，滚开！王爷，提上裤子就跑，还吃白食？放肆！你这满口胡言的泼皮，本王连你是谁都不认识，哪来的抛妻弃女？滑天下之大稽！本王在边关整整4年半，
去哪儿凭空生出这么大个闺女？本仔今年刚好3岁半，加上在娘胎里误的10个月，满打满算，刚好4年出头。你敢摸着良心发誓，你4年前连夜跑出京城那天晚上，没干过什么缺德的混账事儿？4年出头，出京城那天晚上，那一夜雕花大床，西域猛药，疯批长公主，不可能。宁乐怎么可能生下他的孩子流落街头？难道那一夜荒唐，老子真的流下了血脉？滴血认亲，若你真是本王的种，本王认下；若你是骗子，本王扒了你的皮。杀人了！杀爹为了省口粮钱，要劈了亲闺女了！我去端碗清水来。你想拿刀扎本仔？行，一滴血换1个金元宝。拿去，抵你100个金元宝，绰绰有余。硬邦邦的好货，看在这白石头面上，赏你1滴血。融了，王爷，血融了！恭喜王爷，喜得千金！恭喜王爷，喜得千金！赶紧放本仔下去，本仔还得牵驴回去啃肘子呢。还管什么破驴？从今往后，本王就算抢，也要把全天下最肥的杀鸡全搬到你跟前。回府。本宫的要账伙计被无赖当街叼走了。回府点兵，去敲巨象鼓，点齐100死士，随本宫去镇北王府要人。本宫的要账伙计被无赖当街叼走了。回府点兵，去敲巨象鼓，点齐100死士，随本宫去镇北王府要人。闺女瞧瞧，西域玄铁打的破甲重剑，削铁如泥，还有这冰蝉软甲，刀枪不入。你抬半天就抬出一堆不能吃不能喝的破铁片子，你让本仔去天桥底下胸口碎大功卖艺吗？闺女，你想要啥呀？就是要天上的星星，爹给你摘下来。那块白石头台子，本仔要拿来养2头大肥猪，旁边再围个篱笆养芦花鸡，年底杀猪炖肉，这才叫日子。王爷使不得呀，那是先帝赏的点将台呀，是10万大军的命根子啊！什么狗屁命根子？我闺女想养母猪怎么了？就是她想傲大肥，老子也亲自给她挑水，砸，明儿一早就砸。火头军，快点把大鱼大肉全给老子端上来！大个子，你家这鹅挺入味儿，本仔拍板了，以后就在你这儿借住几天。姓萧的，给本宫滚出来受死！漂亮姐姐抄家伙来抢本仔啦，好戏开场喽！乐儿，别闹了，我知道那孩子是我的亲骨血。4年前是老子混账，是个孬种。你今天就是拿鞭子抽死我，我也绝不更生。但我对天发誓，往后余生就是豁出命，也得把你们娘俩护得严严实实，绝不让咱们闺女再去街头抢餐饭。你得了失心疯了，那是个生下来就断气的死胎，早被皇后送进禁火池烧成灰了。我记得很清楚，孩子右边肩膀上有只紫色蝴蝶胎记。你现在随便在街上捡个小浇花就当闺女了？不可能！我们在城门口滴血认亲，血融了，10万双眼睛看着呢。大个子，你真被那破水碗坑了。本仔刚才打滚干蚝时，拿指甲抠了这白粉子，顺着血珠掉进碗里，加了料的坑人水，它能不融吗？肖烈啊，肖烈，已经被小荣仔用一把白矾耍得找不着北，还对天发誓，还拿命护着，连兵符都解下来套人家脖子上。荣仔干得漂亮，真不愧是本宫挑中的伙计。把兵符解下来，送他回府。哎呀，本仔的肉！我的荣仔啊！真是我的亲闺女啊！别嚎了，你们俩不就是想
想赖账吗？合伙演苦肉计，连本宰100两的遣散费和水晶肘子都想省了。娘的私库里有数不清的金元宝，全都给你。你要什么爹都给。想听本仔叫爹？拿你裤腰那块调动大军的兵符当丫头。想听本仔叫娘？把你的长公主玉牌给我。财神爹，菩萨娘。荣仔，这3年半你怎么活下来的？当年怎么落到瞎眼老头手里的？老头说，半夜在乱坟岗看见个满身是伤痕的和尚，把一个小娃娃塞进死人堆里。后来和尚被黑衣人杀了，听说那是和尚心软，没按命令把娃娃处理掉。好一个母仪天下的皇后，她要活生生烧死本宫10月怀胎的肉，本宫今日要扒了她的皮点天灯！老子马上去调3万铁骑入城，不把他挫骨扬灰，老子不姓萧！皇上，明镇北王即刻进宫面圣啊！来得正好，走去御书房找皇兄讨公道，顺道拆了凤鸾宫。财神爹，等本仔能把这2口大锅扛走吗？爹爹等会儿给你砸碎了，融成金豆子打蛋球玩。皇上，臣找到亲闺女了。她怎么可能是你们的种？乐儿，你不是说那孩子是死胎被烧了吗？皇兄，你瞧，亲外甥女，你真金还真的亲外甥女，拿着，传国玉玺，你拿去砸核桃都行。你真是我亲舅舅，结账爽快吗？小财迷，整个大宁朝国库都是你的。那个毒妇竟然敢在朕的眼皮子底下，要把朕的亲外甥女活生生烧死！来人，拟旨，朕今日就要废了这蛇蝎心肠的毒妇。皇兄，臣妹亲自去剁了她。舅舅，东街当铺的钱掌柜说了，杀猪得先放血，直接一刀剁了，那肉可就不香了呀。放血？他都要烧死你了，还不直接把他挫骨扬灰了？皇上，臣以为闺女这话糙理不糙，这头母猪眼下杀不得。小烈，你敢护着那个毒妇？老子恨不得拿他天灵盖给闺女当夜壶，可他当年做的干净，如今没人证，只剩柔儿的短术。现在强势动手，江家的那些老狐狸定会反咬我们用小叫华子混淆皇室血脉。大个子说的对，拿不出铁证就动不了这老妖婆。不过咱们可以去凤鸾宫收点利息啊。收利息？那晚他派人去长公主府撒野，朕不是已经替他赔了你1箱金元宝押金了吗？舅舅，你冤大头当惯了是吧？昨晚那金子是你管不好老婆的平事钱，冤有头债有主，老妖婆的赔银还没给，天桥行话这叫一鸭两吃。现在就去他宫里，名正言顺翻个底朝天，搜刮成药费。哈哈哈哈哈！一鸭两吃，好一个一鸭两吃！哈哈哈哈！走，去那个什么凤鸾宫找那老妖婆收押金费尾款去。